大家好，家宝妈日志感谢您的订阅和关注，点开通知小铃铛，每次视频的更新都会及时收到哟。大家好，我是家宝妈妈。怎么煎鱼，鱼皮才能不粘锅呢？顺带做一个浇汁鱼柳。葱花20克，姜10克切碎，蒜15克切碎备用。红柿子椒60克洗净，先切成丝儿，再切成小方丁。青椒60克洗净，先切成丝儿，再切成小方丁备用。碗里加入玉米淀粉8克，加入150毫升凉水调成水淀粉备用。这是750克带鱼皮的鱼柳，今天我们就煎这块鱼柳，看怎么样煎才能不破皮，鱼皮不粘锅。用一个平底的不粘锅，锅热了以后倒入油30毫升，油热了以后中火煎，鱼皮的那一面冲下，再撒上盐1.5克，盖上锅盖，中小火煎2分钟后翻面。翻过面以后，鱼皮保留得非常完整，一点都没有粘锅。所以说记得一定要用平底的不粘锅，然后撒上葱花、姜、蒜末，撒上盐1.5克，中小火继续煎2分钟，翻面。另外一面变得金黄，鱼熟透了，就可以出锅摆盘。做鱼葱姜蒜是少不了的。我们另起一个锅，锅加热了以后倒入油12毫升，倒入青红柿子椒小方丁翻炒几下，倒入水淀粉后加入生抽8毫升，迅速翻几下，待汁儿变粘稠，加入盐1克和少量的鸡粉，再炒几下，浇入8毫升的芝麻油，再迅速翻几下出锅，浇在煎好的鱼上面，浇汁鱼柳就做好了，鱼皮完整保留，鱼肉鲜香嫩，香喷喷的，好吃又好看。喜欢的朋友记得试试吧，喜欢家宝妈的视频记得点赞订阅一下吧。接下来我再做一个好吃的家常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家宝妈妈。一日3餐少不了，不管是有多忙，我们都要认真做饭吃饭哟。中午的米饭我已经做上了，你听它在旁边咕嘟咕嘟的，没有关系，不影响我们什么。然后我问了一下孩子今天想吃什么菜，他说想吃茄子，好吧，正好冰箱里还有2个茄子，还有西红柿，然后我们就来做一道好吃的下饭菜吧。现在先把茄子切一切，这茄子啊，紫皮的大茄子，先把它的蒂呢都给它去掉。中间给它切开。这茄子在冰箱里买了之后，在冰箱里放了2天了。茄子切完以后呢，我就给它放到这个盆里边，装的水。然后在这个水里面呢，倒一点点白醋，这样子茄子就防氧化，做出来的这个颜色呢就漂亮，就不那么的发黑。再把西红柿也切切，中间切开，然后我们给它切成块儿。我呢比较懒省事儿，这个西红柿的外皮儿就不用热水烫了，我们直接带皮儿做。好，西红柿切好了，我们再把
姜和蒜，给它切碎。这个做茄子啊，一定要放这个蒜，蒜呢可以增香，在里边味道格外的好。姜切成丝儿就行。这是切菜的板子，下面我切肉，我们用另外一个切菜板，用另外一个刀。这个鸡肉呢是鸡大腿儿那个地方的肉，里边呢只有一根小骨头，我把这小骨头剔出来。剔出来了以后，给它切成鸡肉块。剔出来的骨头我们不要扔，然后用油煎一煎，给它煎黄了之后，添上那个热水啊，炖上30分钟，就是一锅白白的那个鸡汤，特别的好。切的不用太大，1厘米多一点点就可以了。然后用白醋泡过的茄子呢，给它捞出来。好，我们就开始炒菜了。锅热了以后，倒入炒菜油30毫升，因为这个茄子啊比较吃油。放入蒜和姜，翻炒几下，炒出香味儿。放入鸡肉翻炒，用中大火炒至发白。炒约4分钟以后，加入盐5克、白糖4克、生抽15毫升、老抽7毫升。翻炒上色，让这个鸡肉入味儿。放入茄子块，茄子翻炒几下上色后，盖上锅盖，中小火炖5分钟。5分钟以后打开锅盖，会看到有茄子汁儿出来。翻炒几下，盖上锅盖，继续中小火炖10分钟，全程不加1滴水。炖10分钟以后呢，茄子已经变软了一些，鸡肉也已经熟透了。加入西红柿块，再加入盐3克，轻微的翻动几下，盖上锅盖，小火再炖5分钟。5分钟以后啊，你看茄子、西红柿和鸡肉混合在一起，特别的入味儿，咸甜有点酸，软软的。我们的茄子就做好了，全程没加1滴水，然后加了有西红柿，里边还有鸡肉。茄子特别的软烂，入口就化了，那鸡肉啊香喷喷的。好，我们开饭吧，开吃。喜欢的朋友记得试试吧。喜欢家宝妈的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一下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家宝妈妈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